台南市长黄伟提等人共同筹开收啊，替棒球历史展来做宣传。展期为11月3日到12月29，地点伫嘉泰国际棒球训练中心。你如果没有去了解这个历史，你怎么样子开创未来在台湾、在台南未来我们新一代的年轻的主力选手？升级了很多文物，也做了很多的规划，包括入场的意向我们的观众可以去变成杂志封面的主角。展览将透过看板、动画等复合类型装置，紹介台南棒球名稱，回顧台南棒球發展。等待明年嘉泰棒球場完工以後，會成立棒球名人堂。問一下我們峰哥，對於亞太國際棒球訓練中心有沒有什麼期待、期許跟大家分享？當然我有去過那個球場，那個環境跟硬體設施是非常齊全的，那包括訓練或者比賽，都對於選手來講是一個非常好的一個場所。沒錯，希望借由這個場所能夠訓練出更多的台灣或者台南優秀的選手，為台灣的棒球爭光。知名強車陳金鋒替活動暖身，對着亞太棒球場相當看好。體育局也正積極招募各職業棒球隊來這訓練，讓棒球運動持續佇台南發光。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。